要开始录啦！闪退！现在有那个，那个门，有声音吗？你可能要开大声音，谁去把那个门关起来？在后面都看不太到的，好可怕！你们看不到字就来这里啊！我不想离屏幕那么近，根本就没有很近，我这里才近，好不好？重拾新生，重拾新生。哎，这样你那个我玩完了，我会串流，你就直接盖掉就好了。台湾做的，对。啊，按错了。要开始录音了，说现在吗？对啊，现在。哈，跟全家大小一起玩板教。我要不要先上厕所？不用吧，这有什么好上？哎、欸，你们看得到字吗？看不到字，你念一念就对啦。啊，为了保存自身政治利益，有组成军队，什么形成北洋？可能有很多椅子挪动的声音。快点，快点啦！快点到摇滚区，摇滚区。瓦解了当时，反正就是在讲历史。靠，白国风来了！白国风。去看念戏剧系的，念一下会不会比较有 feel？ 演一下。白国风老师，可以占用您一点时间吗？同学先自习。老师好凶啊，比白国风还要凶神的是研究教官。白国风啊，林老师，书单吗？我们是林老师吗？不是，没有林是音，没有林老师这个人。哎，你耶，大家都下课了。T 晨，是我。是我吗？你不睡着啦？没有人叫他，边缘人，他是边缘人吧？没有人叫他，他根本边缘人啊，没有人要理他。台风台风，好可怜、啊。台风警报没人叫他，这是超级边缘人哎、欸。这是一个被霸凌的故事，可怜啊。这几年来，他都没有过哎，见鬼！见鬼了！现在才知道你在玩狗。哇，他怎么站起来？他没有弯膝盖哎、欸。我站。我想站就站，这是我的位置。课桌坐起来不是很舒服。哦，是这样。那个眼睛是怎样？你为什么不拿东西？可以观察。对啊，那个桌上的东西呢？啊！文景不要剧透。这里啊，哎，等一下，那是弥天大圣了。我拿过，老师去哪？老师去找。老师去。对啊。你要不要坐近一点啊？你们可以坐近一点。你们可以看旁边的是一样的。好啊，不要看，不要放着好吗？烂熟了。小哥唱一下。不会啦，不知道山风荡过无悔有吉祥。那是军歌吧？心血志气扬扬。然后就被取消了，被关掉了。台风同学走路好有声。等一下要跑起来怎么办、啊？他不能跑吧？可以走后门吗？哎、欸，可以看那个布告栏啊，是吗？可以看窗户。哎、欸，我没看过布告栏。对，没有眼睛啊。平常也只有注意形式。这很重要、欸。看了就头很痛，所以不想看啊。但是以前突然站都很痛。大概头都很痛啊。往哪里走啦？长得帅。哎、欸，问你们啊。啊！你在玩游戏要剧透。女生厕所。进去。进不去啊！白痴，感觉没什么想上厕所。叫你上就上。校门口是走这里，下楼梯啊！哎，它会发光哎、欸！为什么这音乐这么的恐怖？他晚上雷声。仙女飞碟，人人有得，发现可疑，立即报告。想吃东西了，你赶快来不及看，那在过来什么？好了，给你看，你要等这个人练完，你靠背。哎，我的工具列怎么不见了？现在还没有。啊，有啊，生活周记，你看，你不是要看？我还在站着。好。哈哈哈哈哈。天气美丽，人人有责。中刀哦，中刀那条。哎，这里可以进去哦。白痴，你从来没进去过吗？是什么？这个是校舍。哎、欸，这个萤幕超亮的，什么都看到，连灯都不用开。我也觉得萤幕好亮。弥天大圣。哎、欸，他脖子会动哎、欸。他是这样子、欸。
理解。波人波人肉几多吃鸡？什么啦？波人波人肉是什么？你就是般若。波惹吧。什么什么啦？美味。哦。还没有我。去年韩德来时有搬出来使用，所有人都围成一团，还蛮好玩的。出去了哦。就这回卡关了，那有个问号啊！我问号我怎么看啊？先想办法打开。哎、欸，我们学校也会这样哎、欸，我觉得这个场景不要突然塞一颗泡芙，是不要。里头是一个机械，盖上盖子就让你们去操作。方法。我刚已经拿到了，当当。啊，这当拿到。所以你有打开过这个门吗？有啦。那你怎么没进去那个房间？有啦，我只是不记得房间在那个地方。好、哦。你都不会到处看的，因为我看过了耶。哦。欸、有什么值得一看？错过文女的。还有什么可以要捡的东西吗？另外面啊。对啊。刚刚楼上另一面没看。哇！挖出来！哎呀！就照片。在大华楼一楼花圃中的照片，埋在地下的树根使树枝产生果实，并不要求回报。校长吧，校长，嘻嘻。不知道种什么，死光了，反正就死光了。学校的校长是谁？左起来，徐老大。这不是我们刚来的地方吗？可是你有走这么多呀？我的腿都要健壮。才走了一次。啊、大榕树，嗯，在录音哦，嗯，树下有人影，嗯，就是你，你不是刚刚的教官吗？是吗？哦，是哦，欸、有点像，你们在演话剧哦？没有，我们在，那他们是熟哎、欸，现在觉得我们玩的很紧张，这可以进去吗？现在我去洗脚、啊、室，被征服了。哎、啊、呀，我要来弄水饺。哎、欸，不是啊，水饺还没有。这边有人真的是天花板。对啊，下课都没有人找他。台风还被放生。那可以吃吗？几条肉？我要吃的。就录音都录到，我要吃，我要吃，真的一直吃。哎、欸，可以去楼上哎、欸。他不让我上去。我在录，就是玩游戏的。他没有左手哎、欸。没有手肘哎、欸。明就有。有啦，手肘好。雷。走这里，走这里。阿汉南那个阿，不是阿南那个阿辉也不。你不要一直出在那里，那怎么看啊？来这里有。现在七宝也在看。好啊好，我们全部上架了啦，现在想不到。但是那个专业的人，专业的人包的，阿瑟包的。要穿过校园，要穿过里面。确定？确定。极限四维八的，点他点他疯狂点他，点那个国父，为什么啊？点旁边的椅子，左边的椅子没有用，哎、欸，这好像大直哦。对啊，应该全世界他有字，礼堂都长一样。他有字，对，他很小。阿华，你怎么在这里？谁是阿华？是小明吗？上楼梯哦，可以上楼梯。他走路会这样扭头，他头会扭，酷啊！阿华，你闭嘴好不好？没有人叫阿华啦。他看起来一脸的阿华。哎，同学。哎、欸，他瞬间移动。他的同学。你们不演一下吗？同学。干嘛？起床了。嘿，边缘人。他好火哦。台风快来了。边缘人二号。你演的。卖差啦。还没有。嗯。大礼堂是在最狂的学生，就是
学校已经放学了，台风要来的样子。台风？我刚从教室走过来，连半个人都没有。有两眼真好。奇怪，为什么？快回去吧，天色不太妙。我的气色。等一下暴雨就惨了。怎么看得到自己的气色啊？点点，等等。项链不见了啊！你姐想偷，你有看到吗？我的项链。为什么有乡土剧的 feel？ 刚才叫醒你的时候把你拿走，没有啦，他没看到，好不好？怎么会丢了？对，没错，丢在口袋里。哎，想起来我的了，爸，要帮忙吗？你怎么了？会不会打不到？两个人找比较快。不再是边缘人了，两个边缘人加在一起还是边缘人。边缘人加恐惧。配白鹿的造型有什么细节？那我分头找吧。谢谢白鹿。お願いします。看椅子底下。然后他们讲两个讲的好快。闭嘴。别了，我们下楼梯。还下不去。一个滑步。我的滑板鞋进那个门，在里面掉在里面。你怎么知道？把手放进去，转啊！被堵。手伸进去就被搅断。干嘛吓我？我是说，原来他已经伸手了。要拿东西够。你要拿东西够。用雨伞勾啊！拿、yes, 雨伞，获得了雨伞。勾一波。什么重力呀、啊？西方重力，前无进步。雨伞真的不够。玉佩来啦！噔噔噔！哦，好可爱、啊！怎么那么快就找到了？白鹿项链。后面可不没有那么欢乐啊！一边冲过去，一边。同学，同学，同学。哎、欸，他走路怎么这样？同学，哎、欸，没有同学，你在楼下。严哪出啊？同学，你怎么在礼堂睡觉？他都说他不知道了。头有点痛。嗯，他不是已经找到了吗？对不起，要把项链丢在他身上。是这条项链吗？你找到了 ，You got it，Good job，Thank you。在哪里能见他？隔壁主城市。要在通风口里面，感觉像是被丢进去的。咦、欸？哪里的？在这里得死。算了，找到了。因为是我丢的，快走吧。嗯，好。我的那个准备起来。哎、欸，让他准备起来。难怪会变成边缘人。你要走去哪？哎、欸，这里不能。是左边。不自觉的就一直在紧张，他脚好 Q， so non Q， 婶婶也加入，同学同学。下雨了，有破雨伞呢、啊。对啊，破雨伞。就是那棵大榕树。树快倒了，赶快跑。没有危险，没有要倒啊！我一直觉得男主角发疯，就像俊汉一样。我怎样？替代一的发型，可怜。护什么？护这块石头已经存在很久了，好像从山上什么宫庙掉下来。哦，掉下来，在、啊、上面写宫，什么宫啊？后面那个好恐怖哦！后面那个好恐怖哦！学校的同学有点可怕。我觉得同学很可怕。连警卫室也回去，连警卫也回去，再过去就是校外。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观世音菩萨。警卫室。收兵。收兵。学校的坟墓了，没有，是指路牌。路牌。啊！要去哪里啊？小说。我是好紧张哦。为什么是红色的？你们反应好厉害！
为什么？他们说变红了。他怎么会觉得是血？我怎么会觉得是恐怖之血？他说可能是血。项链，这个项链好不容易才找到的，没了，你安排掉好了。刚刚半杯去了。Calm down, boy。确定有没有失去？更多他更好。放个色素看不出来吗？妹妹。合理的，真的这样讲。对啊。个人的战绩确实。你是秘密队人。你哪是被留下的边缘人？原来是如果只是台风。所以没有资源可以安然度过。躲在学校的意思。蛮可靠。嗯，老师的观点。干嘛还要笑一下、啊？你冷了吗？同学，你走路好阴森啊！那脚为什么你的脚没有穿鞋子？都有啦，都有穿鞋子。没有没有，那刚刚因为脚不好，应该是灰色。一群没知识的人念得出来，跟我一样没关系。三点正半。学姐，我叫魏仲廷、欸。那不是你同学的名字吗？不是啊，他叫魏正廷。很紧张。你在学什么？是我不会念你的名字。那魏博在干嘛？你们在倒汽水啦。不要不要，他今天喝很多了。应该很傻。还真羡慕你们快毕业了，不用再看到白波峰那张扑克脸。白波峰，好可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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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是，那当初也在唱这首歌，好累。我演出竟然轻弹歌声就会喘。哪同学，就是过来，跟班长对象，就是说，你跟我回啊。好像。你就忍忍吧，明天轮到你毕业了，不是，是白头风了。不是忍年，他在替代。校长这校长是没有开呀、啊。他在玩。学姐，竟然放学姐一个人在那边，手被碰到。嗯。太感动，对啊，这样可以吗？应该有人去找三号，今天没有。椅子乱了，是吗？刚刚不就这样？洗衣服的票，我有明天才去，整天都没人。嗯，然后呢？校长是啊，校长，学姐，学姐，学姐在里面，学姐，不要这样子，不回去吗？我妈，你这样讲，哎，因为我怎么样？有感应，我没办法控制了，有感应了，跑到异世界里了。我妈，你这样讲好不好？想啥？你可以不要在这时候想起啥？我的脚步轻盈回荡，勾起心中的一丝悬念。他在写诗吗？时间戛然停止，世界分崩离析，转眼间虚无已将我吞噬。好烦啊！你在演哪一出啊？演什么故意？哦，他想要记录我们的蠢态，就是连画面一起。哎，怎么有这个？应该有吗？我忘记了。这是通军粉，通军神石。学姐，没有，这被掉了。魏仲廷啦，白骨。你会打算英雄晚餐？他要在上面睡着了。我怎么在这睡着？说一重、啊。是学弟，你这么快就挂了？
学弟死了。快了吧？睁开眼睛。怎么会？怎么会？天哪！天哪，睡着啦。哪有人会这样睡啊？他是有吗？都是学姐睡着。是 Ninja。妮妮。瑞希。掉了一分钟，中几分钟，噔噔噔噔，这生活中几个不一样，前路不明，虚知艺术，看无啦，就当那些，问号，头上问号。看看，从旁边不能看，玩弄尸体。走路。重点是还有人帮你那个按照根本没办法行动。那你好亮啊！怎么走过去的？他就是那个向光，聚光器，向光师。继续。没有东西，打到水壶。哎，书柜。什么呀？昨天哥哥，不要再饿了啦，饿了满身都是。等一下那个陈武回来。他怎么真的？不要再饿了。我以为读书会只是复习的。等一下你看哥哥全身是纸条，看一些管制书籍。老鼠可以拿吗？陈武回来你就完蛋。不要再饿了哦，也不可以到里面吃东西哦。知道吗？让叔叔也上来，要不太，你要叫我当爹。现在只想摆脱这些东西。中班的，魏仲廷还在吗？另外一边有东西吗？这魏仲廷已经挂了。对啊，不然你以为他在玩什么？自由落体挑战极限。啊，我们才刚玩它而已。刚玩它是才玩一下下。如果这时候我才玩到。而且拿了挺多蜡烛，还不会觉得奇怪吗？很丑丑的，也不能上去吗？上楼梯。不行，不行，上面是魏正，魏仲廷啊！不要一直念错人好不好？魏仲廷的地板，这边也上去了。不行。去吧，去看一个红色的 Red River。Red River，那是啥？现在你玩有玩到这里吗？有啊，吓到都漏尿。真的假的？这样就漏尿了？会自己玩？自己看我跟他讲的重大新闻快了吧？会不会跑掉？跑掉了？是谁？谁？台风天来扫墓？庙。为什么会盖一间小庙？所以几栋其他都是很多人吗？里面好像是礼堂钥匙。阿威，不要再这个了。这什么、啊？国文插画遇见黄粱。那你当然一边到完，一边到头都不敢笑。然后在那边，原住民心吗？声音，树倒了，树要倒了，树要倒了，对，怎么样？没有，花树又见，可是我不太清楚我什么时候会触发它、欸，我好害怕、喔。没有，怎么就这样默默就出现了？他就在那边假崩而已。啊！等一下啦，不是，啊，我没办法通过他，退回去。不是叫你屏住呼吸慢慢吸，按住右键，按住右键，你就按着右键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你不要按，因为他会那个啊，憋不住，他会没有气。那里有，等你过他，等一下要过一段。起来，可以了，不行啊！不是啊，你就跑过去，他不会过门。啊，是啊。好心疼，安安，超不会玩。刚刚那什么话都没说吗？哇，安安超不会玩。
来了，什么都没说，会中停，他都漏尿，没有理他，没有理他，他有漏尿，裤子黑黑的，裤子黑黑的，啊，可能在魏中庭当边缘人还要挂，可怜的。等一下，阿达刚经过那只亡娘，什么话都没说吗？没说。那大概跟我说这是什么意思？有一个电话。很焦虑耶，对啊，我们现在办公室只要电话响两声，就要接起来回催的。他看到鬼还会觉得是有正常人打我。对啊，他就是故意想吓你。陈同学，不要再喝了啦。背景有很多。很多杂音。陈同学，校长的礼堂。你们家衣服都弄脏了，奇怪，为什么喝了？全打。神明保佑。不必要。这女人自己在跟自己讲话，她嘴巴在动。我比较好奇，为什么他遇到这些事情都没讲话？他自己要吓死宝宝了，门不见，没门。啊，这不是要用的，这不是要用的，你看，连方同学都会失职。往哪里走呢？辅导室可以上楼了吧？三楼啊，他不是说辅导室在三楼？方同学需要辅导一下。大壶、啊，不要不要拎那个，好恐怖、哦！辅导师嘛，这是辅导师，被盯死了，看着帅。告诉你，没有人吗？这是二楼，这三楼，这三楼，二楼是二楼啦，你们奇怪怎么算的？去他们家喝，不要再喝了。今天已经卡关卡了，没有。没那么全面，中，记忆中，是哦，是在哦，这是记掉它吗？来喂，喂，啊，喂，看我，虽非飞密冲天，虽无米，他在说冲天炮吧？这个国文不好，还是不知道要怎么。其实可以误会，所以。那外国人？有，他有英文的。可是他就不好。我好惊哦！进去了。这是哪里？女生厕所。我讨厌厕所。哇，厕所里面都是人吗？厕所就不好啊。很长。静一下的地方，什么？好，那你还是静一下吧。是今天觉得，他怎么会在这里静一下？这里超阴森，好不好？对啊，快点进去。水槽里有点积啊。铁钳。可以拿来谁呀？开门。谁在这里放铁钳？哇，够！真的气色差。看吧。他完全不会怕，他有阴森。应该找到他吧。白露。他会跟他的项链说话，真的好可爱，白露米，白露丝。哦
想说。你们也太会叫了吧？这是女生的那个威力很强，然后念力，说不定那个位置被他们。你会吓？扭一下。去上厕所啊！去啊！感觉有人在里面。没有人。敲敲门。哇天，那是什么？这是靠近包包。天啊，好脏，难怪我闻到臭味。啊，洗手槽。白色的小东西。骰子，他也想玩那个吧，巴拉钢骨刀来玩。我那个到底多长时间？我准备来一下。那就差。我们要吃了，开一包。有怪。这是王鸟。对木头打不虚度。这是王鸟，哎呀！哈哈哈哈哈！超厉害！屏住呼吸，慢慢行你慢慢。你超厉害、哦！不能直接绕过他吗？本来就这边要直接绕。你看同学哪里？那憋气也不行。可以啊，但是他不能憋太久。不要，我最讨厌这种声音。学姐。保健室，我看了包皮中。干净，地上有纸条，我还没捡。还可以测试力。对。Q。脚尾饭。若欲亡两党去，供脚尾饭来时。顶席。顶席擦身速离。最脚尾饭的意思，脚尾饭在那是吗？对啊。你想我要存档？是给好兄弟吃。脚尾饭的英文好想知道。不会啊，不会让他吃。他不会让他吃。测试题。测一下，那里有东西。左边钥匙。我找不到自己的滑鼠。不要这样子，怕怕的。什么声音？黄敏昌，黄敏昌谁？十七岁，对，就是骨折。所以我们家是不要通过那位同学。不然你再往出去之后往右边走是有门的。哎、欸，又叫了他给他吃。我想说什么声音？不给他吃。因为好像太近了。别气，别气。走啊，走啊。好险他没有冲过来，就拿两包去吃哦。你的群集又不能不顾及天气，又吃又吃，又吃又吃。刚刚洗巴拉，集到七颗可以干嘛？七龙珠哦，极限连月。松香，松香是有虫，对啊，为什么要叫松？又有一碗饭，我随身都会带一碗饭。他不觉得这样很可怕吗？存档回来说，总是会有敲门在等他。他是有人在那边，他都不觉得可怕，都没讲什么话。说那个同学。对啊。
同学在讲咖啡果。不要有这个声音啊！刚从蛮开的，对，刚从右边，哎，所以你要去辅导室。去一楼干嘛？我不想这样子。不管弄什么。我紧在剧透。我没有剧透啊。不然他怎么知道应该不是他的病。好怪哦。啊！往前走。你没听到他不嗨吗？我都抖了。要用脚尾饭，不用吧？谁是吗？放开放开！他刚刚瞬间移动哎，你有看到？有啊，那只超强的啊！不是一般怪吗？差不多吗？用这个对不对？嗯。什么？不知道。用这个吗？用我们的房间。No。符咒擦干净。感觉符咒这种东西就是不能乱擦干净。哎、欸，擦了就可以开了。会吗？因为现在一直玩到这里，觉得擦干净不太好。没有吗？看我全国地图，考地图。哎、欸，阻止他！对不起，阻止他。他应该没在。他只是看看。怎么会有刀？拿它！我有武器了！看到吗？被戳得坑坑巴巴。那个婆婆怎么会这样搞破坏？他现在还有心情靠？招财进宝。下面有个好谄媚的女明星的。微蛋，十二点的时候进。点个香，欢迎新人。好，十二点，欢迎早点。烤烧两，那你要去睡觉了。反正就是个丢骰子。烧两。丢骰子？真的吗？还没。两颗金呐、啊，你应该三颗吧？啊，有点去。烧什么？你们好，你这群赌徒。两包，两叠，大的小的，这个有花，赌干嘛？哦，你们这群赌徒，一看就知道要干嘛。哦、这个时候在消极。来，又有骰子，又有骰子。哎，我有三颗骰子了，我可以玩洗巴啦。小虫，不想抽呀。那你再看一次啊。我就是要兴趣。哎、这是怎样？为什么会这样？三二六，什么啊？牙齿长出这些东西。画了速写，他也可以参加我们游戏。十秒画画大赛。声音。声音少了一点呢。松动。少了一点。是他的滑鼠弯。没有。对啊，是他的滑鼠弯。是啊、哦。对。你明星的。又有那个新的绝技，红士，红男士，哈、啊，这怎么办？要血，要血，哪里有血？等一下可能会遇到谁？
我不想杀人。你有那个魏仲庭，彻底的工具人，是这样吗？我是男宫啊。你看，我也不知道谁要我坚持，要我坚持。那会小弟，会小弟啊。你点那边，点那边。不要那一个，真的是哦。我真的不想通过那个同学。啊，真的吗？就要去大理。应该上进去。所以真的要去。每次都没事。因为怕。我还是觉得。他真的要割他哦。真的拿到刀了。我不想要对同学下手。然后你就会卡关。不是啊，别人的游戏。抓他头啊！抓他头，使用刀子。快使用刀子！使用刀子。不要这样玩。啊！怎么了？他就变态了。等你醒来以后，就发现你杀了一个同学。动动刀！怎么动？撸一撸啊！哎呦！哦！哎！拿碗去接。你要自己滑。碗。先滑，哎呀，他都要睁眼，怎么好意思？哦，对啊，他怎么好意思？怎么可以这样子？取得仲庭的血，不要仲庭啊，仲庭，你再看一下，再看他牙，看一下，仲庭，他在关墙，在关墙，你们有什么事吗？我们眼睛就没看到了，那。这边这边。同学，老师。可是老师对啊，我拿这碗血要怎么办？想要用到啊？等下遇到怪会用到啦。不会用到好吗？不会用到吗？拿血泼他，然后你又要回来拿，又要再割他一次。可怜的仲庭，你当血牛。谢谢。来找你见面。要去找，不是要。跳舞吗？你要经过那个房间。别去！等一下，不要跟我一起啊！走开！你进去了，来跑进教室。上楼。真的很像 Lady Gaga。你掌声啊！现代舞。哎，张三楼吗？真的？那个血，那个血是灰了。来了，来了。好久不见，进来好吗？嗯。转移话题。嗯，是他哪里啊？这是你的教室。插脚尾饭。插脚尾饭，孤单的感觉。不一样。这样看我就输赢了，直接去找放大镜。好像用这个哦，好没用。有人说要去找放大镜，好浪费哦。对啊，同学，重听，这跟那个笔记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有什么东西？啊，笔记本。是用手机本做的。上面是什么？这是画线，干月、哦，对吧？钱吧，钱呐、啊。钱月正，然后顺看。这是什么？顺看顺坤，等一下，顺看这个妈咪有在念哎、欸，妈咪念在干嘛？这个是拜拜的一个顺序，你要这样绕那个香。嗯。前对离正，然后对离正，顺看艮坤。这妈咪会，那天她去那个龙山寺一直叫我背，超烦。一定要背，不然你就。前对离正。我你带你去求我弟弟回来，我看你全身都是个罗汉。你要给我哎，今年你要干不嘞？这多少钱啊？哎，今年多少？多少钱啊？哎，我老公到。进去。有小帮手，免得我漏尿。不然尿尿就免得你玩到明天早上。说今天晚上大家吃饭好不好？好，都好。好，这么多人。现在去哪？
播音室。刚有。你下早是要去啊？吃早起哦。不要不熬嘛。很紧张。你要叫我过那个同学。你不懂。地府里。地府里。打肉打太凶了。不是走这里哦。小帮手。小帮手说不是。哎，这是厕所。去南侧。去南侧。南侧。你好烦哦！再走一次。很热，笑得很热。上去啊！对，这个不是，这是保健室吧？对啊，对啊，保健室。啊，老年年节别弄些。文俊一脸茫然。啊，保健室也没过了，你那啥要干的哦？总之再一次穿过那个同学，哈，你应该跟他打好关系这样。我要怎么跟他打好关系？利用你的脚尾饭，真的吼、哦。你这样，你这样是跨年呐？你这样这样，我一进门就问。可是脚尾饭我用完就没了耶。你用完了？没有啊，在这里。那就用啊，接下来我用脚尾饭给你吃。可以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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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打跑。我讲话你有在听无？我讲话你有在听无？我讲话你有在听无？我讲话你有在听无啦？在真的。你袂听啊？是不是啊？六二三。你要记得这个吧？六二三，就上下砍，然后砍上面，跟砍中间，上下上中这样。你的功夫，反正你弄回去了。好好好，你不要上下，再来。啊，对对对，这个上。再来。你讲袂听啊，是不是啦？下一个，真的中间那个有砍掉。你就切，再来。对，我不要再在等，放出金属咔嚓声，可以上去了。我讲话你是不要听啊，是不是？哇，这里好暗哦，直接上来。那最大的就是啦，我那云南车，我没停。来，陈瑞来，没停，没停，我问你来，过来，你茶杯放好，茶杯放好。已经喝太多了，等于高你买掉了。来，突然发现，你就是刁工，我讲话有。来，你怎么了？你怎么了？你是？啊！你啥长？这不存档点吗？不让你存档点。你可以。南宫回来了。我怕怕的。哎呀，起来，起来！那我立了大旗啦，啊，我立还行的吧？你要擦药？什么擦药？啊？什么擦药？那你的头要擦药。我刚回去怎么没听啊？我真的很紧张。对呀。你是要擦不要？擦你这个孔雀哦。我怎么能？这可以进进去吗？进进去啊！因为你是到对面。是辅导室吗？同学来了。从秋波上静静的坐下来了。哦，那么早，这个情况是真好。俺大概嘛，辅导室。叫我来，不叫我来还要开门？不要记住一个妹妹。冒烟了，哎，是我了，太太。冒烟了。什么僵尸？啊，这是什么？好啊！等一下，不在两个。教官啊，教官杀我！你为什么不跑啊？
以为什么气呀、啊？他早就看到你了，不是闭气就可以了吗？没有他你不觉得他不是一般的侍卫吗？哎，怎么从这开始？阿拉伯的大家死掉的时候都会从这里开始，啊，要从走后月的交位犯困啊。我死掉到从这边开始哦，啊，那存档点是什么意思？那这是哪里啊？就是那继续走就对啦，就是那个门口啊。你到时候就会知道。好，那接着没有，有点像是从那个走回来的感觉。呀，从阴间走回来的感觉。这个阿爸会讲一些小提示。五人妻杀破军，这是阿爸。独面青面獠牙，杀气腾腾。他说刚刚在杀你的那个。看到，就叫你要跑啦，看到警长就叫你要跑啦。好好好，我知，感谢。还憋气。哦，千万不要回头。好好，阿嬷，感谢。感觉自喜，自喜。我们都看到了。一动就被捏个粉碎。葡萄，葡萄。好，从这里开始哦。那走喽。走喽！去辅导室被追喽！艾米想说：“我读了三年，终于有人追我啊！”哎，是这里吗？对啊，是啊，左边，左边领出来的地方。我来外公，让我来标了。再见吗？再见，再见。去，对啊。外公找我，我要从四点才几点？开门，早上开门。我就刚跟讲。去辅导室。逛逛啊。你还没看到他哎、欸。等他有悟出来就有。悟了。往后跑。来了。啊！我拿脚踝打破玻璃啊！我需要辅导室。啊！给照，给照。给照。怎么哎？奇怪，这里怎么有这样子？要进入异世界了。你们吗？是动画还是在点？他在点，我很努力耶。是一直点还是按键就好？门！啊！你就点门啊！我失败耶！阿妈都受罪了，阿妈跟我也是罪了，也是罪了。阿妈说你那不是你们开？阿不是玻璃耶！阴照，哎，阿妈不想跟你讲话。阿妈来。对啊，再一下下。要暂停吗？还是我撕开？再暂停吗？哎，你们想要把你们拔地？那就四个经典，先暂停一下。嗯。